对儿的代表闵熙珍与 HYBE 的纷争持续延烧，近日甚至被 HYBE 卸职，引发大众关注。近日他接受日本电视台的专访，透露自己已经为 New Jeans 规划了未来七年的蓝图。他表示，每一年都像是盖印章一样，逐步实现既定的目标。他对 New Jeans 的未来充满信心，希望能够透过每一张专辑带给粉丝们惊喜。然而，闵熙珍也深知自己正在与 HYBE 抗争，这场战争很不容易。他只希望在达成目标前能顺利度过所有挑战。他还提到，这个蓝图已经与 New Jeans 讨论过，全们也怀抱着希望，决定克服一切困难。他不想让这个蓝图成为全员们的负担，而是希望能够与全员们一起实现梦想。闵熙珍的这番言论在粉丝之间引起讨论，纷纷肯定他的专业能力以及对 New Jeans 的付出，希望他能够成功捍卫权益，继续带领 New Jeans 走华路。